电子门金锁的异响，好像一把冲锋枪，在漆黑中不断地发出扫射声，让无数租客的美梦从此破灭。今天有一个包租阿公跑过来说，他的门禁有异响，声音很大，吵得租客都睡不着。三更半夜都有租客的电话打过来，他都烦死了。看到阿公受到电话的骚扰，我们怎能袖手旁观呢？于是立马出动。到了现场，我们发现这个锁发出了指令，但是锁舌头就是吐不出来，好像被什么东西卡住了，从而发出哒哒哒的响声。看到这个故障，我心里可开心了，因为和我之前解决的一个锁的案例发出来的声音是一模一样的，是电压不足导致锁的马达发力不够，从而发出哒哒的声音。当时我换电源就好了。于是我马上掏出了温用表，测试了一下电压。咦，发现不对，电压是够的。看来老师傅也有失手的时候。哈哈，房东阿公也一直跟着这里看，要是我搞不定，脸都丢光了。意不意外？因为出来前，公司的小妹说，给我安排的就是老师傅了，麻烦。没事，遇事先不慌。我的师傅给我说过，功夫到时，草木皆为剑也。何况我的10年弱电经验，不是白吹出来的。办法总比困难多。接着找其他的问题，排除了电压问题，接下来要排查锁的机械问题。于是我果断关掉电源，用手动开关锁，看看是否可行。先把内盖打开，用螺丝刀插入中间的旋转点，带动舌头。刚开始发现锁的舌头是很难摆动的，我摆了几次，后面就慢慢变松了。我怀疑和这个也有关系，因为第一次摆动的时候是很硬的，所以我现在通一下电看看。我打上了开关，奇迹的发现舌头自己吐出来了，把门给关住了。然后我叫房东刷了一次卡，门居然可以刷卡开门了。站在旁边的包租阿公也乐呵呵的。这次门真的被我修好了，这是我遇到第二种吐不出舌头的故障。我分析了一下，应该是2种情况导致的，一种是电路板保护了，另外一种是锁舌头生锈，阻力变大了。如果镜头前的你发现还有别的问题导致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一起分享，共同研究一下。好了，我是刘工，这一期视频就讲解到这里，拜拜。打工打工，两手空空，无言之中，手机先挥，泪如先雄，无奈藏在心中。春夏秋冬不能放松，闹钟一响
就要开工，每天重复，无法形容。